也是那个原配方的话，我说这是不合理的，行不？我说这是不合理的。我说请你们检查检查，我说我没有违规的，那个啊，然后他说回来以后有第二天早晨，我看他怎么回来以后也是对不起，这是写同样那个什么那个违规的。哦，没看清楚了。哎，那还挺好的啊，有时候该强硬也得强硬啊。是的，咱有理儿的怕啥啊？是的，我说那就怕了，就回来就心情就高兴了哈。是呢，他就没干啥。那好，你这也是长经验了，啥玩意儿都得经验啊。